收看闽南语连续剧《石磨心》。一段情等到最后，也是等无你回头。你不愿留，不愿等候，阮的心也是为你留。阮的爱藏在心内，你是唯一的将来。只有等待你的了解，谁知影已经是伤害。不应该，不该行到心痛，行到情拢散。真孤单，阮的心事只有讲予家己听。你放我行到心痛，行到情拢散。你的名哪会叫袂出声？阮的感情已经为你散。莫肥啊，起来啦！你要起来，你有听的无？啊，恁条是要甲你拖落去哦。哎。这是啥物天理啊？这是啥物天理啊？我要爱一个囝尔，我毋是甲你要求讲足多的，你无我就无我，你生我这个是啥物查甫囝，有啥物路用？天公伯啊，天公伯啊！较忍耐一下，一世人才过日一摆尔，吼。阿丽，拄一下我看你拢无食着物件，你巴肚痛吃了吼，放你食。敢会用得食？会啊，会呀，给放你食。羊饭足香，足好吃的。子孙汤，行关关，生囝生孙中状元。无影无钱，有够袂惨。阿瑞啊，我甲你讲的代志，你有啥物要求无？我无啥物要求，这是我家己甘愿的。也毋过，这款代志爱问阮阿母，阮阿母讲的才有准算。问恁阿母，有影啦，离婚的代志甲结婚是同款，爱要是大人做主。好，我去找恁阿母。对啦，要目对啊吼，稳点仔定的啦，去甲带入来。啊，三金婆啊，天要落红雨啊啦！阿舅啊，会寒气水请人哦。哎哟，寒气水请人哦，伊如果毋知要派啥物红棍互咱搞，
哎呦，莫安尼讲啦！我是惊我阿女因老母吼，唔知要开出什么条件出来咧，我叫你斗阵来去哦，靠应付啦。嘿，唔好啦，李妍要叫阮两个去做公亲哦。啊，嘿，带衰啦，你另可找别人啦。你哪会安尼讲啦？迄木腿啊、甲阿女啊、会离言，一半卡价嘛是你造成的呢。啊，你即摆讲无爱去哦？三金婆啊，你太会讲安尼啦，一半较价是我造成的，啊你咧？我嘛有一半较价啦，安尼就好。木腿啊，这个代志哦，甲普通的代志无共款啦。木腿啊吼是为着好事，咱是做好事即讲着，这吼袂带衰啦。好啦好啦，为滴啦汽水就共啉啊，无去敢会煞的哦。哎呦，来，我红包吼拢传好啊啦，来，一人吼一个，互恁红啦吼。阿舅啊，你找我有啥物好康的？哈，这包你先收起来。哎呦，这包红包你阁袂细包哦！哈，做便人嘛无收遮紧，啊是啥物人要做亲戚啊？有遐尼侪亲戚人好做，这个红包哦是为着木腿啊要离缘的代志啦。啊，安尼哦！哎呦，这包红包你我唔敢趁，我这人是做人好，无做人离的。万一互你趁出去哦，包你人就出免趁。无爱，你收去哦。无咯，你爱甲我收起来啦！阮木腿啊这个亲事哦，这媒人是你做的呢，哈！我唔找你是要找啥物人啊？哦，当时要讲这亲戚的时阵，哦，你看甲我说计，偏我就去偷看阿女啊洗身躯，我唔是戆人哦。当初我是你家己看介意呢，啊若无吼，我咧吹装皮讲破吼，你嘛袂同意这个亲事。好啦，到遮来啊，好人做到底啦，存歹死的啦。这媒人吼实在真好忍的，这摊吼头尾拢互伊趁去。哎呦，歹势个，贪财。阿彩啊，恁后生的亲戚我是我做的哦，看什么时阵要离哦，一包就搁互我趁哦。哎呦，侥幸失德哦！呸呀！阿彩啊，迄唔能吹哦，好女儿，咱讲明下咩？拜托，咱起来去啦，好不好？你啊，你来啉到安尼啦？这是签啦！我甲你讲啦，这是你叫我才要入案的，连阮老母甲我叫，我都无爱插你啦，你知无？你知影无啦？我变气了，我无爱面子，互你甲我照顾啦。抱歉，阮都毋是咱爹，若无，我会照顾你一世人。阿女啊，阿女啊！创啥呢啦哈？乌金嘛好出来啊，创啥物戏啦？好啊，莫遐扫兴啦。今日来吼，大家心平气和，才讲有话啦。是要讲啥物啦？咱老讲冲的啦！即摆伊若出来吼，都先甲压落底，互伊安尼话讲袂出来。这是唔通安尼哦。死到若阿女因老母吼，甲阿女啊讲伫咧离婚证书顶头，唔通转因啦。无对若娶某吼，就犯到重婚罪呢。死到伊才告伊哦，会互抓去关哦。咱着有哪甲伊讲啦，看伊吼出啥物条件，咱看情再应付伊啦。搁再讲，咱人较济咧，袂讲输因啊啦。哎呦，唔免惊伊啦，等咱今日摆这个阵势吼，伊看到吼，就惊一半啦。伊搁敢讲话，阿女老母，阮今仔日来吼，实在是足诚心吼，讲要来甲你安尼小会一下啦吼。希望我大家下班吼，安见着面咯，安尼好来好去吼，莫安尼大家呢歹面相看。阮兜伊也是无够晓，煞都互恁大家用徛的。唔是安尼讲，唔是安尼讲，是讲吼，希望讲阿对啊以后吼，若搁嫁啦，无对啊若搁娶吼，大家你清清楚楚安无刷煞哦。哎呦，我哩唔能无两双脚在徛长嘛，袂要紧。你莫计较一个遐大题哦。你讲要讲条件，你就做你开出来啊！看到啥物才合你的意。
啊，唔通啊呢？你也大死来要讲价。就对，但阮今仔日来吼，唔是要来讲吼，怨叹什么人，怨叹什么人啦。总讲一句啊，是恁阿女啊吼，无才调，袂使迄爱怪家己啦。啊无吼，阮若免讲菜遮吼，大家咧歹面相看。我无要听恁讲。啊，你即摆要安怎讲？钱，我是诚意来的啦，要听你亲嘴讲才有准数。啊，阮吼也毋是讲偌好遐啦，阮做会到的范围，阮一定会保障阿女啦。啊，你看要伫什么条件，爱偌济，你做你讲出来。那恁恁家一生5年哦，我拢无爱治啦。民主害阮就好啦。民主，阮阿女啊，互恁大家安尼欺负甲安尼凄惨落魄，这个民主我已经要吐转来啦。讲什么笑话？哦，你爱民主就对。好啊，我互你吐啦。内面多人啊举出来，我嘛互你关这行李啦，安怎？我吼无咧食饱收营啦，咧糟蹋恁啊我公女啊创啥诶？好好好，啊恁愈讲愈未见，啊恁要来讲有遐多通讲落去啦。好好好，好，什么条件你讲？我要叫恁莫退啊吼，亲身请假送阮阿女啊转来，伫我门口埕放10斤的炮啊。好，过顿工伫阮咧庙口做一遍大戏，敢若安尼啦，安尼就好啦。哦，你真过分呢！啊，你明明要消坏民主呢？你这什么意思？你这什么意思？好，有哪讲，但唔通安尼啦，有哪讲？好啦，啊，我新条件你讲。这包吼，就是当初你摕来这聘金嘛，原封不动啦。你这你摕转去，我一世5年拢无爱治，敢若安尼啦，无其他的要求啦。哼！哦，安尼，真好，安尼圆满啦。爱我为你一颗心冷凉冷。该不该行到心痛，行到情浓散，情孤单，阮。哦，啊，这实在吼，我真正想袂到的啦。啊，怎无讲伊无爱讲钱，啊，煞甲咱出这个步数出来哈。我愈想愈气啦，一口气哦，我呢吞袂落去啦。三金婆啊，代志来当顺顺啊，圆满上好啦。爱什么民主？每人婆你讲安尼都唔对呢。咱这个人活伫个世间吼，拢是面底陪咧做人呢，啊，无民主是要安怎活落去啦？哦，好啦，啊，当遮无我的代志，无我要先来走。小姐，啊，我想到啦，咱来拼民主哦，咱庙宇闹气的呢。三金婆啊，爱拼民主啊，袂用闹气，啊，到底你是想到啥？唔着紧讲出来听看卖。啊，就看倒一工要离言，啊，咱哦透早就将我公女来甲送转去啊，啊，伊下晡吼就叫阿退啊去相亲，要若介意哦，就决定落去，看什么人哦，无民主。嘿，赞，好，赞。你是讲阿芳是？是啦，因为真介意恁木退啊咧，啊，因个心一半咧，啊，若搁较送咧，啊，就成功啊嘛。哎，透早连下晡看亲情，哎呦，这代志哦，我这世人嘛也毋捌听到，遐有法度哦，这足食力咧。哎，人伫咧讲哦，唔人无哦，这个喙是好你的哦，所以就爱看你啊。哎，啊，你在做就无人做的头路叫我哪有迄才调啦？啊，无法度，我无才调啦，无才调。我这红包吼，袂细啦，你打手夹吼，我这亲事甲我讲哦先，我只有面子就甲我报咧，拜托啦吼，面子甲我报咧。哎呦，阿 Q 啊，啊，都互你拜托安尼啊，人小玉讲哦，啊，无啊生囝，行落去啦。阿母，林姐，李阿姐，阿瑞，这杯茶若啉了后，咱大家新妇的缘分到这为止。明仔载你若出这个门，以后咱互相无相借无问候。阿母，多谢你3年来的照顾，我无对拍算3年时间，就歹势。好来就好去啦。啊，你若买条件爱10斤炮啊，一杯大戏，我会做甲到。明仔载去送你转去，甲中昼莫去啊，就要去甲人讲亲情，你免烦恼伊啦。不一定
真紧我就有通啊抱孙啊！恭喜你！啊，你物件全互伊照着，毋通漏交去。在房间内，你爱的物件你做伙摕去，也较早困。明仔载去时间若到，我会甲你叫。我买互你遐衫裤，另外早顿穿好。你要互我衫，我拢真改了，但你我嘛要早回去。恭喜你！你恭喜我啥？恭喜你明仔载就要相亲啊！阮阿母若咧比啥物梦，我拢总无爱插。要毋过，阿芳先生袂歹，敢讲你对伊拢无意思？我介意的人，只甲你一个。可惜，咱无缘分啊。对啊，明仔载先甲比赛，看起较缘投。亲情就讲袂成，阿不同期望抱孙，你嘛会当做一个有好囝。女啊，你会记你顶摆有甲我讲，你讲缘分若是咱家己定的，你甘愿要陪我死人，对无？迄当你酒醉，我讲话你该记得。会啊，当然我嘛会。你敢知讲缘分甲命是会当改变？无可能，你这样想慢啊！可以。对啊。阿舅，三姐妹，快点去啊！迄较大咧，较大咧，较大咧！啊，你有好话你讲，来，再讲一阵谈话。啊，恁爸这计势是啥物理啊？人无啊，你哪怂啦？啊，这就是咧赶老西马啦。你若赶老西马啦，啊，又无再讲你做位啦。对啊，你做啥物？来，手应紧断落啊！哦，这话拖山。你行啥的？紧断落啦！紧转啊，转好煞煞的啦。害我为你一颗心冷了的，为你思。有应该，有该行到心痛，行到情拢散，真孤单。紧转啊，转好煞煞的啦。等，好，不算。大嘴啊，迄遐豆破，大个大力的哦，一声就好破哦。哎，赞！人都走啊，管你跳啊！哇，赞！这声你甲看，我讲你啊，行到一个这个边，安尼哦，气顺顺啦！哎，若无安尼啥，迄老西马哦，迄
赶袂走咧。对吗？即摆拢赶走。啊，这声吼，你若搁娶新妇哦，绝对会抱一个哦，生一个孙互你抱啦。真是的咯。哎，你哪会人停车啊？后壁啊，讲我来去车头啦。要去食头。小等下，去车头咧创啥？阮阿母咧等你。咱免话我等这有人甲咱拆线啦，咱暂时离开一段时间，才搁遐拍算。杨哥，你唔免惊啦，唔管发生啥物大单代志哦，有我木队来甲你挡起来啦。大队啊，你到底是要去对啦？要台北啊，后壁啊，唔紧使讲。哎呦，啊，但是安怎呢？啊，去规半甲中昼安尼，啊，还袂转来啦。我时间是甲人约好呢，是袂去等的啊。安尼是要安怎啦？哈，迄我讲你安尼老婆，迄足歹心的啦，迄头人要破坏这个好代志啦，啊，迄拖这个时间哦，不要互咱木队啊去相亲啦。啊，这早若知的时候，都阿无退啊来去就好啊你。对，安尼，咱来去讨人，大家若无爱面子哦，死到跳包面顶皮也不要紧啦。人我烦恼到要死，你个笑出。自我出世到即马，今仔日我上欢喜。我细汉的时阵啊，啥物代志拢过是阮老母替我伫咧安排，替我伫咧选择。想袂到吼，今仔日哦，即件代志哦，是我家己做决定的呢。阿蕊啊，我上大希望哦，就是当永远甲你斗阵，因为是咱，啥物人都无法度通去甲咱改变。阿蕊啊，咱抓起来台北哦，才好好来拍拼一下，吼。爱情拢是予人梦啊梦，为何你有爱要怨的人？为你付出换来一张卡，诚心诚意也无彩价。爱情拢是掠人心冤切，为何我有讲不出的话？等你一生，等到心落雪，也是甘愿为你戆戆洗。怎样你是一个人两个梦？害我为你一颗心两粒糖，为你思念，心情拢袂轻松，偏偏我。